大家好，我们在养护虎皮兰的过程中呢，总少不了给它清洗这个叶片，因为虎皮兰的叶片呢非常的大，非常容易积灰尘，所以呢我们给虎皮兰清洗叶片是必不可少的一个动作。那么很多花友呢是直接就用清水用抹布给它清洗，但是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个小技巧，那就是在清洁的同时呢又可以给它补充一些肥料，让它生长得更加肥厚，更加翠绿，更加有光泽。那么具体用什么方法呢？那就是用一些磷酸二氢钾，因为磷酸二氢钾它是属于一种叶面肥，可以喷湿叶面，也可以拿来清洁叶面，所以给这个虎皮兰用是非常好的。我们只需要准备1000毫升的清水，给它兑上1克的磷酸二氢钾，大家一定要注意这个比例，不能太浓，太浓的话会对这个叶片造成伤害。我们只需要一个月给它用2次，最多用2次就可以了。如果用的太多呢，对它后期的光合作用会有一定的影响，所以我们只要把握好这些技巧，就可以让这个虎皮兰呢，这个叶片生长得更加肥厚，叶片更加翠绿，更加有光泽。那么好了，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养虎皮兰的一些小技巧，希望呢对大家有用。我们下期再见。